两个女潜水员潜入海底观看海底星空，遇到两只虎鲸，姐妹俩兴奋地对虎鲸打了打招呼。然而虎鲸却好像看到什么恐怖的东西，惊慌地转身离去。就在大美和翠花感到疑惑时，头顶有石块掉落，还没等姐妹俩反应过来，一块巨大的石头从头顶掉落，径直砸向妹妹翠花。巨大的重量压着翠花不断下沉，在大美惊慌的眼神中，妹妹被巨石弹入海底，消失在大美的视线之外。大美一边呼喊，一边着急地往下游。万幸的是，面罩中很快传出翠花的回应，她并没有生命危险，只是被石头卡住，情况并不是很乐观。相比惊慌的姐姐大美，妹妹翠花很是冷静，让大美不要着急，缓慢呼吸维持氧气的消耗，接着让她下潜到海底。听从翠花的指挥，大美下潜到海底33米，并没有看到翠花的身影。翠花让大美将手电筒旋转360度，看看自己能否看到。然而两人的距离比较远，翠花没有看到灯光。接着让大美拿出浮标绳，绑在大美所在的位置作为标记，这样是为了防止在黑暗的海底迷路。大美拿着浮标绳，试着朝一个方向游动，游动大概20米，没有看到翠花。此时两人的氧气已经不是很多，翠花一边安慰大美，一边冷静指挥，让换一个方向寻找。此时通讯器中传出翠花声音，告诉大美自己看到了灯光，而大美也看到了被困的翠花，快速地朝她游去。大美尝试着将巨石抬起，巨石纹丝不动。翠花没有慌张，冷静地指挥大美，先从口袋中拿出荧光棒作为标记，接着用绳子绑住浮标，然后浮出水面去呼救，再去营地中拿2个氧气瓶回来给自己换气。大美照做了。在快要到达海面时，翠花让大美短暂停留，释放体内水压，然后浮出海面快速上岸。迅速脱掉设备之后返回营地，却看到了让人绝望的一幕：之前放置设备的地方被掉落的石头掩埋。尝试着将氧气瓶拿出，只恨自己的手没有腿长。尝试无果后，大美用无线电联系翠花，告知翠花氧气瓶和手机等设备被掩埋拿不出来。翠花告诉大美，汽车中有备用的氧气瓶，还有千斤顶存放在后备箱中，并让大美设置15分钟倒计时，自己的氧气只能坚持这么久。大美迅速行动，因为车钥匙也被掩埋，大美只能将车窗砸开，顺利的拿到氧气瓶，接着爬到主驾驶，想要打开后备箱，但找了半天没有后备箱的按钮，这让他有些抓狂。此时时间还剩6分钟，尝试徒手打开后备箱，显然以他的力量很难做到。这款汽车的后排座椅无法从前面放倒，只能打开后座的小门。然而打开后备箱的把手自己却够不到，想要用小刀切开座椅装进后备箱，这个办法也不行。大美只好捡起石头，试图砸开后备箱开关。尝试着呼叫2声之后，大美返回汽车副驾驶，拿出地图查看，距离自己最近的房子在1英里外。但现在最重要的是先把氧气给翠花送下去。提着氧气瓶返回岸边，用无线电将情况告知翠花。这时一架飞机从头顶飞过，大美连忙挥手求救，看到飞机并没有原地坠机停留的意思，大美急忙掏出应急信号弹点燃，然而飞机并没有给出回应，大美只好将氧气瓶装上，准备给翠花送去。这时飞机再次从头顶飞过，翠花着急挥手示意，手中的氧气瓶失手掉落海底。此时翠花在通讯器中紧急呼叫，自己氧气瓶中的氧气已经消耗殆尽，也顾不上什么飞机了，赶紧往翠花所在的地方下潜。在翠花快坚持不住时，终于赶到，将氧气瓶给翠花换上，自己则去寻找丢失的氧气瓶。大美没有游多远，就看到氧气瓶的踪影，然而等将氧气瓶拿到手，大美发现自己迷路了。幸运的是，在氧气耗尽之前，凭着感觉回到翠花的身边，接着将氧气瓶给翠花换上之后，大美告诉翠花自己想上去看看飞机还在不在。翠花让她必须在3米的安全地带停留一下，以免患上减压病，甚至会有炸飞的风险。但大美觉得自己只是下去了几分钟，而且生怕耽误一下飞机就不在了，没有听从翠花的劝告，径直的浮出水面，却没有看到飞机的踪影。突然的浮出水面让她身体有些不适。等缓过神之后，大美来到汽车旁边，后备箱自己进不去，只能去寻求支援。拿着地图估算一下最近的房子，距离1英里左右。翠花在30米深的海底，氧气大概能撑30分钟，时间足够自己一个来回。抓紧时间往最近的房子前进，很快就看到海边的房子。大美喜出望外，迫不及待地冲向房子敲响房门，却没有得到任何回应。看到地上有一串脚印，她沿着脚印来到岸边，没有看到有人影出现。此时也顾不上这么多了，大美捡起一块石头打破窗户，从窗户翻进房子，却不料房主人养了一条狗。看到有陌生人出现，狗子上去就是一口，死死咬住大美的大腿。大美挣扎着摸到砧板上的刀，一刀刺中狗子的大动脉。对于无故中刀的狗子，大美表示抱歉。狗子也破坏了大美的潜水服，将潜水服撕破一个口子。顾不上这些，大美简单查看一下房屋，没找到什么有用的东西。转身看到客厅餐桌上放着的电脑，赶紧打开电脑准备向外求助，电脑却始终连不上 WiFi。时间还剩23分钟，大美只好在柜门上留下求助信息，并留下地图标注。接着仔细搜寻房间中的抽屉柜子，在壁炉中找到一个类似撬棍的东西，这个还真有用。利用撬棍，大美成功撬开汽车后备箱，这下妹妹有救了。兴奋地打开后备箱带板，却没有找到千斤顶，只有1瓶冷凝液。人世间最痛苦的事，就是眼睁睁看着亲人离去。这时他回想起小时候，翠花差点因为自己的疏忽溺水身亡。这一次，即便用上自己的生命，也要将翠花解救出来。重整精神，大美拔出路边警示牌的木桩，接着用冷凝液修补好自己的潜水服，提上仅剩的1瓶装满了氧气瓶，
却不料因为不小心将一瓶氧气瓶踢进水中，氧气瓶阀门撞击到石头上，大美并没有察觉，将氧气瓶从水中提出，穿戴好装备，带着木桩一路下潜到海底，抱着一根木桩，姐姐大美跌跌撞撞的来到翠花面前。此时的翠花氧气所剩无几，长时间浸泡在水中，体温开始下降。大美赶紧将木桩塞进巨石底下，尝试着撬动巨石，已经使出吃奶的力气，巨石依然纹丝不动。大美准备将氧气瓶给翠花换上，再去尝试撬动巨石，才发现氧气瓶阀门无法打开，氧气已经快要耗尽，情况危急万分。大美再次尝试撬动巨石，木桩直接断裂。翠花这时灵机一动，让大美把身上的浮力背心塞进巨石底下，然后往背心中输入氧气。大美赶紧照做，没曾想背心的安全阀门无法承受压力爆开。大美尝试用手去堵住，却不起作用，能想到的办法已经用尽，姐妹俩绝望了，剩下的氧气只够15分钟。姐妹俩抱头痛哭，做最后的道别。翠花的氧气已经消耗殆尽，大美带上氧气准备离开，翠花也摘下面罩，等待死亡的到来。虽然心有不甘，但此时已经无能为力。没想到大美喊起翠花，将氧气塞进翠花嘴里，然后决然地浮出水面，寻找渺茫的一线生机。突然从30米深的海底返回海面，大美身体因为一时间无法适应，遭受到创伤，鼻子中流出鲜血，口中吐出胃酸，还伴有失聪的症状。天上也没有看到飞机的踪影，大美绝望地瘫倒在岸上。难道真的就这样结束了吗？看着眼前的冷凝液，大美突然有了一个想法，她拿起冷凝液，抱着一块石头迅速下潜到海底，拿出冷凝液注入浮力背心堵住阀门，接着往背心中冲入氧气。随着氧气的注入，背心开始膨胀，慢慢地将巨石翘起。大美在旁边跟着使劲，翠花终于脱困，姐妹俩交替使用一个氧气瓶，缓慢地往上游动。到了安全地带，两人暂作停留。他们来到一个水下溶洞，大美因为潜水太多次，必须释放体内的水压，不然突然浮出水面会有生命危险。大美也表示理解，因为她肩膀和手臂有些疼痛，提示必须在水下待够30分钟，并小心二氧化碳中毒后，翠花则下去拿损坏的氧气瓶。没过多久，翠花就拿着损坏的氧气瓶返回，接着砸开阀门放出氧气，两人喜出望外，这下终于得救了。然而没高兴多久，大美就感觉不舒服，鼻腔开始流血，然后晕倒过去。翠花连忙对大美进行急救，没有作用。等时间差不多，她带着大美返回岸上，此时终于等来支援，两人得救了。